同样是健康的问题，季节交替，气候温差变化大，民众容易引发咳嗽的病状。不过，咳嗽通常不是单一病症所引起的，提醒民众注意咳嗽背后的潜伏病因。现在就通过中医的观点，教您如何简单治疗咳嗽。季节交替，气候冷热温差变化大，容易引发咳嗽的症状。而一般常见的咳嗽大致分为冷咳和热咳两种。热咳通常伴随高烧、喉咙疼痛，痰呈现黄而偏绿；冷咳则常因久病而起，像是鼻过敏、支气管炎或是气喘引起的咳嗽等。而咳嗽的时间点也是诊断的要点之一。但有些形态，特别是在早上比较容易，早上咳得比较容易的话，这种当然不都是属于所谓的过敏性的咳嗽或者气喘，他们都是在早上。那另外有一种是在晚上，奇怪，白天都好好的，工作的时候也好好的，那走回到家要睡觉，洗完澡一躺下来就咳嗽，这一型的话，他们是跟过敏性的咳嗽也有关系啦。当然也有半夜咳的。就早上咳、晚上咳。那半夜咳这种的话，一般上我们比较严重怀疑是不是气喘的急性发作，所以有时候在晚上咳醒的朋友们就要比较注意一点，您到时候的常用药或备用的药就要放在床头，随时服用。乍暖还寒的时节，可选择药性温和的中药做调养，像是桂枝、麻黄、白芍、甘草、五味子、干姜等，在治疗咳嗽上都有不错的疗效。而中医师也提供居家简单的治疗方法。基本上你可以家里常用的就是姜、葱、这类也可以用。比如说你鼻塞得很厉害，或者是有时候刚刚怕冷，整个上来，那姜汁甚至你用点黑糖啦，来跟姜比较浓一点来喝的话，其实这样咳在第一时间他们都可以做一个处理。但假如你是属于一种比较虚性，或者是比较刚刚我们说的寒性咳嗽，咳了大概2-3个礼拜了。或是知道发烧已经过了，但是这段时间就是一点点咳，很讨厌。那不妨用一点水梨炖点水梨来保养。水梨目前的处理方式，当然你可以打成汁了或一整颗放进烤箱去烤，把它烤熟了，用热了，再把那个姜榨来吃，那个汁榨来喝这样子。那另一部分 maybe 也有可能你可以用点水梨之外，再用点浙贝啦贝母在里头，一起来温炖来蒸煮这样也是很好的保养方式。引发咳嗽通常不是单一病症引起，像是感冒引发的咳嗽大致维持7到10天，但如果咳嗽长达2个礼拜以上，有可能是肺部或慢性支气管炎引起，应该请专业医师做进一步的诊断，才能有效控制病情。人间卫视严朝伟台北采访报道。